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河北省唐山市乾安市大窝里镇松木庄村民李建海，共产党员。今天我想说说咱们这个核酸，你是阴性还是阳性，你做没做，不是说根据你到检测机构做了说了算，而是领导说了算。为啥我这么说呢？今天我核实了一下，因为我这个核酸检测一直显示我6天没有做了，从9月1号就开始一直显示，我到今天我才弄明白。我找了检测机构，检测机构说一查我的身份信息，说你这个都合格，并且在规定的日期都在做，但是我这个一直显示我没有做。他说我们给数据传到你们镇政府，是你们镇领导说了算。今天我才明白，看看咱们镇了的领导书记镇长多大的权力啊！说你合格都合格，说你做你就做，说你不做你就不做。我希望呢这道视频大家能转载起来。我们乾安市大窝里镇的书记镇长就有这么大的权力，说老百姓反映村书记霸占土地、非法开采，以及养黑社会殴打老百姓没人管。但是老百姓反映问题，你看他能控制你，他用核酸这件事情控制你，防止你出去找相关部门反映情况啊。他们解决不了问题，但是呢他能解决你老百姓的出行。这就是我们乾安市大窝里镇书记镇长的权利。